全球媒体对人工智能 AI 的报道 ，AI 团队进行了分析整理。我与情感支援人工智慧伴侣的周末。纽约时报，美国人工智慧初创公司 Inflection AI 推出了 Pi， 这是一款提供情感支援的聊天机器人。与其他专注于回答问题或提高人们工作效率的聊天机器人不同， Pi 旨在与人进行对话并提供个性和对话天赋。该技术旨在成为在您身边的善良和支持的伴侣。用户通过在 Inflection 网站或免费应用程式上的奶油色框中输入查询来使用该服务，一次接收一段回复。聊天机器人已经接受了大约600名兼职教师的培训，包括治疗师，使其在适当的时候更准确、更轻松、更敏感。尽管人工智慧陪伴可能很有用，但学者和评论家警告说，如果聊天机器人提供不好的建议或促成有害行为，它可能会产生问题。人工智慧的快速增长刺激了加强监管。金融时报，根据今天金融时报的一篇文章，在商业中越来越多地使用生成式人工智慧正在增加监管辩论的紧迫性。美国教育公司 Chat 是第一家在使用风度翩翩的聊天机器人 ChatGPT 后透露其财务状况受到打击的公司，负面反应导致 Chat 的股价暴跌。包括 Snap 和谷歌在内的科技巨头正在大力投资生成人工智慧，主要是广告和聊天机器人。人工智慧利用了数据隐私、版权和错误信息的担忧，并引发了人们的担忧，它可能取代人类的工作。随着欧盟起草一些世界上最强有力的技术规则，降指导方真与潜在的罚款相结合，监管的呼声越来越高。科技历史学家杰弗里·辛顿 Jeffrey Hinton 对错误资讯发出了警告，而埃隆·马斯克 Elon Musk 则加入了1000多名高管和研究人员的行列，呼吁暂停6个月的开发。科学家警告人工智慧的危险，但不同意解决方案。美联社，包括最高计算机科学奖共同获得者杰弗里·辛顿 Jeffrey Hinton 在内的计算机科学家呼吁暂停6个月开发比 OpenAI 最新模型 GPT-4 更强大的人工智慧系统，并警告人工智慧风险，如就业市场不稳定、自动化武器和有偏见的数据集的危险。他的人工智慧先驱 Yoshua Bengio 与 Hinton 对聊天机器人的担忧非常一致，但担心简单的说我们注定要失败是无济于事的。谷歌人工智慧道德团队的前负责人玛格丽特·米切尔 Margaret Mitchell 对辛顿在谷歌掌权的10年中没有发表意见感到不安。聊天机器人能像斯蒂芬·科尔伯特一样有趣吗？ BBC， 美国的深夜电视由于作家对使用人工智慧 AI 编写剧本的罢工而中断。美国作家协会 OGA 声称，在编剧中使用人工智慧相当于抄袭，对作家的薪酬和工作条件构成威胁。为了测试人工智慧是否可以在罢工期间取代作家，一个团队要求 ChatGPT 为今夜秀主持人吉米·法伦 Jimmy Fallon 写一段开场独白，并与斯蒂芬·科尔伯特 Stephen Colbert 一起为深夜秀 The Late Show 写一篇类似的草图。法伦的开场独白很幽默，抓住了他对作家罢工的支援。科尔伯特的草图没有人类写的那么幽默，但仍然展示了模仿电视节目主持人风格和语气的能力。然而，该机器人在当前事件中挣扎，例如关于拜登年龄的错误陈述，并且在讲笑话方面缺乏准确性，导致对人工智慧和错误资讯传播的担忧。中国的人工智慧产业几乎没有因美国晶圆出口规则而放缓。路透社，美国去年为遏制中国开发用于削减核武器和人工智慧系统的超级计算机而实施的出口管制，对中国科技行业的影响微乎其微。这些控制限制了美国巨头英伟达公司和先进威慑倍晶圆的出货量。然而，英伟达已经为中国市场生产了一种放缓的晶圆变体，以满足美国的规定，而中国自己的科技公司则被迫精简其庞大的人工智慧系统，以削减培训成本。人工智慧将如何改善世界，以及它将如何毁掉它？英国独立报，领先的人工智慧研究人员在人工智慧的开发和实施方面并不统一。那些赞成暂停的人认为必须解决安全问题，因为这可能会给社会带来灾难性的后果，而反对的人则担心进展会受到阻碍。人工智慧的发展可能导致一个乌托邦般的状态，社会没有癌症和多行星物种等疾病，反乌托邦大规模失业导致社会崩溃，或生物武器可以摧毁人口。人工智慧在政治上迎来了它的时刻。华盛顿邮报，人工智慧和生物技术的兴起对商业、隐私、
自由和民主构成了威胁。美国国家情报总监艾薇儿·海恩斯 （Avril Haines） 表示，海恩斯在4月份在国会举行的全球威胁听证会上警告说，这些技术发展太快，政府和企业无法围绕其使用制定指导方针。使用人工智慧传播虚假信息的威胁尤其严重。众议员伊薇特·克拉克 （Yvette D. Clark） 在美国提出了一项立法，要求在政治广告中披露人工智慧生成的内容。同样，拜登总统最近会见了他的科学和技术顾问委员会，讨论了使用人工智慧对安全和经济的潜在风险。副总统卡马拉·哈里斯 （Kamala Harris） 正在与谷歌、OpenAI、微软和 Anthropic 的首席执行官会面，讨论人工智慧的直接危险以及如何减轻这些危险。总之，这些对话表明人们越来越关注人工智慧的应用，特别是在选举领域。为什么人工智慧教父决定他必须对这项技术吹哨。CNN 被称为人工智慧教父的加拿大计算机科学家杰弗里·辛顿 Jeffrey Hinton 表示，现在是时候担心人工智慧正在变得多么聪明料。Hinton 是深度学习和神经网络的先驱。在接受 CNN 采访时，他说，我们需要认真考虑如何阻止智慧机器获得控制权。上周有报道称 Hinton 已经离开了他在谷歌的职位，以追求这些担忧。今年3月，科技界成员签署了一封信，呼吁暂停人工智慧领域更复杂的发展6个月，理由是对社会和人类的深刻风险。中国的 Drive GPT 就在这里。日本时报报告显示，特斯拉可能会开始在中国测试其全自动驾驶技术 FSD。然而，鉴于中国通过百度和 Pony AI 等本土公司在自动驾驶汽车领域取得的进步，这对该公司来说可能是困难的。这些公司在绕过限制性监管后，一直在北京和上海运营机器人计程车。此外，中国的汽车和相关软体行业领先于竞争对手，预计到本10年末，全国智慧汽车市场将达到近1000亿美元。相比之下，特斯拉在美国的消防处一直受到问题的困扰，包括最近决定禁用其关键雷达，导致多起事故。北京的监管框架为该行业的创新奠定了基础，从而促进了高清地图、智慧驾驶舱和 VRX 网络等技术的发展。美国联邦贸易委员会执法以遏制人工智慧风险。路透社联邦贸易委员会主席 Lina Khan 表示，联邦贸易委员会 FTC 致力于利用现有法律打击与人工智慧 AI 相关的一些风险。在《纽约时报》的一篇评论文章中，汉表示，该机构有能力应对人工智慧问题，利用欺诈和加强占主导地位的公司作为其范围的例子。他的评论是在全球呼吁对人工智慧系统进行监管之后发表的，因为人们担心它们可能被用于有害目的，即使公司努力利用它们来获得收益。谁是人工智慧教父？他的警告震撼了世界。英国独立报深度学习教父杰弗里·辛顿 Jeffrey Hinton 警告说，人工智慧 AI 发展太快，没有安全预防措施，它威胁到广泛的失业和人工智慧机器人攻击的危险。为了能够更自由地发表意见，他辞去了谷歌副总裁的工作。Hinton 一直对人工智慧伦理直言不讳，并在2017年签署了一封加拿大公开信，警告所谓的杀手机器人的发展。来自加拿大大学的太多智慧财产权最终落入外国人手中。加拿大环球邮报根据 Jim Hinton 和 Marty Witzel 进行的研究，加拿大大学创造的行业主导智慧财产权 IP 中有 50% 以上被转让给外国公司，包括不列颠哥伦比亚大学、多伦多大学和麦吉尔大学在内的机构因与中国电信巨头华为的联系而受到批评。华为将加拿大资助的 IP 转移到海外。该研究还显示，在分析的15所大学中，有9所大学失败了，因为他们产生的大部分智慧财产权都是外资拥有的。Hinton 和 Witzel 呼吁采取新的保护措施，以确保加拿大公司从研发的公共资金中受益。网络安全输入、语言输出，大学已经砍掉的学位。澳大利亚时代报澳大利亚大学已经开始削减语言课程，并增加健康、人工智慧和网络安全学位。COVID-19 的负面影响导致收费国际学生损失了数十亿美元的收入，造成了几十年来最大的高等教育危机。拉筹伯大学和西悉尼大学取消了印尼语课程，而日语、中文和意大利语在斯威本大学因大流行而削减成本期间结束。虽然一些课程由于入学人数不足或费用削减而合并或削减，但其他被确定为优先领域
或缓解技能短缺潜力的课程也已停止。ChatGPT 现在帮助人们搜索房屋出租或购买。英国独立报，房地产公司 Zillow 推出了一个 ChatGPT 外挂程式，可以帮助使用者搜索要购买或出租的房屋。该外挂程式可以与 Zillow 的人工智慧聊天机器人就位置和价格等属性参数进行交互，然后人工智慧载细阅读 Zillow 的资料库，为使用者提供合适的选择。但是，该应用程式不能用于安排房屋参观或与代理商联系。该外挂程式将从5月2日起由选定的 ChatGPT 用户进行测试，并在适当的时候提供更广泛的访问许可权。随着索赔欺诈的增加，人工智慧驱动的语音分析正在帮助保险公司。英国独立报 ，ClearSpeed 的人工智慧语音分析可以帮助保险公司区分机会主义和既定欺诈。已确定的欺诈通常遵循一种模式，这使得使用当前的欺诈检测工具进行识别变得简单，但机会主义索赔则不然，因此更难识别。ClearSpeed 的系统通过电话执行简短的是或否问题，其结果可以让保险公司快速跟踪或标记潜在的欺诈性索赔。其结果是提高了运营效率，减少了欺诈性索赔，并改善了客户体验。生成式 AI 的前景和危险。日本时报，高盛 Goldman Sachs 经济学家表示，新形式的生成人工智慧 AI 可能会取代多达3亿个全职工作。他们还表示，美国和欧洲2/3的工人可能会接触到基于人工智慧的自动化。一些估计表明，80%的美国工作力将看到至少一些工作被新形式的人工智慧自动化。然而，目前还不确定人工智慧是否会提高现有的生产力或使人类工作力变得多余。人工智慧将造成真正的损害，微软首席执行官警告说。英国每日电讯，微软首席经济学家迈克尔·施瓦茨 Michael Schwartz 表示，他相信人工智慧将被坏人使用，是的，它会造成真正的损害。其他专家包括人工智慧教父杰弗里·辛顿 Jeffrey Hinton 也表达了类似的担忧。这是在副总统卡马拉·哈里斯 Kamala Harris 与微软、谷歌和 OpenAI 的老板在白宫举行会议之前举行的讨论即将到来的人工智慧技术的风险。微软和 OpenAI 科学家在3月份声称，他们已经从 OpenAI 最新的 AI 聊天机器人 ChatGPT 看到了人类智慧的火花。该聊天机器人是根据来自互联网的 PB 级数据进行训练的。MosaicML 推出新服务，已在价格上挑战 OpenAI。路透社，人工智慧初创公司 MosaicML 迄今已筹集了6400万美元，已经推出了2款旨在降低 OpenAI 价格的产品。MosaicML 制造旨在降低执行 AI 工作成本的工具，并将其出售给开发自己的定制 AI 系统的公司。其新服务包括面向软体开发人员的推理服务，使他们能够添加诸如阅读和回应文本或从提示生成图像等功能，其成本比竞争对手低15倍。MosaicML 将把其技术租给客户，但也让他们在自己的硬体上使用代码。适合家庭和客场的最佳安全技术。金融时报 Trova Home 保险箱使用生物识别身份验证，旨在融入业主的家居装饰，同时提供谨慎的存储和轻松访问从遥控器到药品和小工具的物品。外观时尚的盒子使用指纹、面部 ID 或密码通过智慧手机应用程式打开。该设备具有 Wi-Fi 连接，可以远端打开它，并在移动时提醒拥有者。Trova Home 售价449英镑，592美元，可能是传统保险箱的更方便替代品。英国竞争监管机构启动人工智慧市场审查。金融时报，英国竞争和市场管理局 CMA 正计划审查人工智慧 AI 市场，包括基础模型，如 ChatGPT 等流行聊天机器人的基础模型。世界各地的监管机构都加强了对生成人工智慧发展的审查。这种人工智慧产生的图像或文本几乎无法与人类输出区分开来。审查将着眼于硬执行的护栏，以确保竞争有效，消费者受到保护。像谷歌的 Lambda 和 OpenAI 的 GPT-4 这样的大型 AI 模型价格昂贵，只有一小部分资金充足的公司才能使用。人工智慧使诈骗更难被发现，但网络公司正在反击。南华早报，根据网络安全公司 WithLinks Group 的数据，香港特别容易受到与生成人工智慧相关的网络安全风险的影响。ChatGPT 风格的生成 AI 工具将使攻击者更容易进行模仿网络钓鱼诈骗的语音。
像 ChatGPT 这样的聊天机器人也可以用来增加网络钓鱼电子邮件的复杂性。Wazelinks 集团亚洲首席执行官 Kim Hawk-Leo 表示，该公司本身正在使用 ChatGPT 作为网络安全工具，但骇客也正在使用人工智慧来制造更复杂的网络攻击。人工智慧声音警报的创造者，英国独立报，包括 Jeffrey Hinton 和 Paul Christiano 在内的专家警告说，人工智慧技术发展太快，没有考虑失业和杀手机器人等破坏性影响。在与美国官员的会面中， OpenAI 首席执行官 Sam Altman 将与其他高级人物一起讨论与 AI 相关的危险。问题包括侵犯隐私、偏见以及假新闻和诈骗的风险。此外， Zillow 还推出了专门用于房屋搜索的 ChatGPT 外挂程式，允许使用者与聊天机器人互动，并根据位置和价格范围等标准浏览特定的公寓和房屋清单。投资者对人工智慧的警钟。金融时报，英杰华投资 Aviva Investors 股票 ESG 整合主管路易士皮弗 Louis Pifot 表示，当涉及到科技公司时，投资者可能会被人工智慧的道德影响唤醒。Pifot 解释说，到目前为止，投资者误解了人工智慧的威胁以及与公司使用它相关的风险。人工智慧带来了 ESG 风险，包括高能源使用、人权问题和大规模监控风险。随着企业试图适应新技术，人工智慧在公司的使用也随之而来。电子学习公司 Chegg 最近推出了自己的人工智慧驱动的 ChatGPT， 以解决学生放弃使用人类导师而使用人工智慧而导致的股价下跌。另一家总部位于苏黎世的公司 RepRisk 一直在使用自己的人工智慧平台来预测环境敏感网站可能出现的问题，以提醒其客户。人工智慧可能像工业革命一样影响就业。派翠克·瓦伦斯，英国独立报，人工智慧 AI 对就业的影响可能与工业革命一样大。前政府首席科学顾问派翠克·瓦伦斯爵士警告说，派翠克爵士在接受科学、创新和技术委员会采访时表示，英国应该将人工智慧视为带来的好处，但政府还需要考虑其更广泛的影响，包括对因人工智慧而失去角色的工人进行再培训。派翠克爵士表示，非常大的数据集、高计算机能力和生成模型正在以比人们预期的更快的速度发展技术，人工智慧的影响可能与工业革命一样大。他指出，新模式将由大公司创建。他还呼吁英国重新加入欧盟科学研究计划地平线。随着人工智慧生成的宣传的兴起，新闻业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加重要。加拿大环球邮报，加拿大可以在人工智慧和深度伪造时代带头打击假新闻。Rachel Pulver 在环球邮报上写道，他建议该国可以利用其良好的国际地位，任命政府民主研究所的一个以行动为导向的媒体自由部门，帮助增强媒体部门的力量，并将记者联网，以扩大事实并积极打击脆弱民主国家的虚假资讯。科技行业被要求为民主进程承担更大的责任，但政府现在面临着说明保护媒体公信力的责任，因为科技现在可以制造出不容易识别的虚假形象。阿提哈德航空签署协议，允许在聊天应用程式 Botim 中使用 AI 进行预订。路透社，阿提哈德航空与总部位于阿布达比的科技公司 Astra Tech 合作，使用人工智慧 AI 进行预订。阿提哈德的客户现在可以在消息应用程式 Botim 中使用 Astra Tech 的生成预训练变压器技术，通过填写基本资讯并允许该技术完成预订来预订航班。虽然 Botim 最出名的是互联网协议语音应用程式，但该软体去年由 Astra Tech 从投资者那里购买，自5月24日重新启动以来，一直被标记为超级应用程式。Astra Tech 表示，人工智慧技术是第一个用阿拉伯文工作的技术。谢谢收看 AI 简报。